5一期间，老公带女儿出去旅游，回来的时候，女儿却成了瞎子。丈夫坚称是女儿贪玩，碰到了化学试剂，才导致双目失明。可后来，丈夫的白月光牵着一个4、5岁的男孩出现，谢谢你女儿的眼角膜呀，我儿子终于能看得见了。我又惊又恨，只想着找老公问清楚，却被他联合白月光扔下了高楼。再睁眼，老公左手抱着女儿，右手提着行李箱准备出门。我微笑上前，直接将女儿抱在怀里。外面危险，人心叵测，她还是在我身边最安全。妈妈，妈妈，一道稚嫩的嗓音响起，语气中充满着欢乐。那是吱吱的声音。我猛地抬头，入眼便看见我的老公温志金一手抱着女儿吱吱，一手拿着行李箱，一副要出远门的样子。妈妈，你真的不陪我们一起吗？吱吱湿润润的眼睛充满了失落，小声地询问着我，朝我伸出了小手。看着那亮晶晶的眼睛，我心里涌起一抹酸涩。原来是老天爷重新给了我一次机会。上辈子的我看到了原本一直在外出差的老公，终于良心发现，带着吱吱去旅游，把以前遗失的父爱通通补偿回来。看着吱吱欢喜地抱着温志金的脖子，眼里满是雀跃。而原本一向冷漠，对吱吱带有疏离感的温志金，也是满眼宠溺地看着吱吱。望着如此温馨的一幕，我便答应让他们父女2人去度过一个温暖愉快的旅游。但万万没想到，短短的几天，再次回到我身旁的吱吱却变成了瞎子，眼里暗淡无光。而没了视觉的吱吱变得愈发惶恐不安起来，成天哭喊着我，问我为什么看不见外面的景色了。望着他哭着抽红的脸，我心里满是愧疚。温志金在旅行结束回来，就告知我，这一切都是吱吱贪玩导致的失明。而到了第2天，他照应跟以往一样，借着出差的名义，再次离开吱吱，离开我们这个家。看着吱吱痛苦的样子，我只能一边默默地流泪，一边细心地照顾安抚着他。可后来，季月带着一个4、5岁的男孩出现在我家门口，眼里满是得意。他残酷地把这个事情的真相揭露在我的面前。我猛地对上那男孩的双眼，心里一阵抽搐、绞痛。他的双眼是我的吱吱的。没想到温志金居然狠心到这个地步。为了白月光的孩子，他撒谎带着吱吱出门，背着我做了眼角膜手术，让我的吱吱再也看不见光明。而除了这一个真相，季月再次向我爆料，他自始至终都没有跟温志金分开过，一直打着出差名义的温志金都陪在他的身边，甚至他身旁的男孩也是他的儿子。得知这一切的我又惊又恨，冲到了温志金的公司里，打算要一个说法。可我却被他跟季月联手从高楼扔了下去。摔在地上的那一刻，我感觉到全身的骨头断裂了，身上传来的疼痛远不及心里的痛苦。渐渐闭上的眼帘遮住了我眼里的愧疚。没了我的吱吱该怎么办啊？吱吱，爸爸陪你玩就好了，你让妈妈一个人在家好好休息一下。温志金打断了吱吱的话，说着就迈开步伐，想着赶紧出发。不用了，我想起这段时间吱吱睡眠不是很好，还是在家待着吧。更何况外面人心叵测，人贩子这么多，我有点不放心，还是留在身边安全。我连忙回过神来，眼眸一下子就冷淡下来，上前把吱吱抱离温志金的怀里，紧紧地搂着他。黎希，你想干什么？我好不容易有时间带吱吱出去玩玩，你干嘛又反悔了？温志金皱着眉头，不悦地看着我，眼里闪过一抹焦躁。他已经安排妥当了，没想到在关键时刻，我改变了想法。吱吱睡眠不好，你作为父亲就应该关心的女儿，而不是非要带她出去旅游。我当然知晓他所想的事，冷笑一声，抱着吱吱就走回房间，完全无视了他。妈妈，你不要跟爸爸吵架。吱吱乐意跟爸爸出去玩的。吱吱看着我面无表情的样子，软糯糯的小手紧紧地搂着我的脖子，稚嫩的脸颊轻轻地蹭了蹭我的脸。当你好了，妈妈再带你出去玩，好不好？感受到吱吱的亲密，我那原本不安的心才慢慢的平静下来。这一切都不是梦。黎希，你在闹什么？
我有能力看好芝芝，她在我身边，怎么可能会有危险呢？接到季月的催促电话，温志金再次来到我的身边，嗓音愈发的焦躁急促。看着他那焦急的眼神，我勾起一抹冷笑。芝芝最大的危险就是他给予的，这辈子我绝对不会再把芝芝放在他的身边，他也休想抢走芝芝的眼角膜。至今，我听说公司已经走上正轨了，以后你都不用频繁出差了。等下次我们一家再出去玩吧。我抬眸望着温志金的面孔，照常跟以往一样，语气温温和和的。温志金还想着继续劝说我，但我并没有给他机会，而是拨打了我妈的电话，说着芝芝想念外公外婆了，打算带她过去玩玩。好，我们在家等着你。我妈欢快的嗓音被我外放出来，温志金一下子噤声了，只能不甘地离开了家。我走到窗前，目光带着仇视地看着他的背影。无论是季月还是那个私生子，这一次他们都休想抢走芝芝的一切。那个4、5岁的男孩昭示着我，温志金早已出轨了，或者说他从未喜欢过我，而是利用着我家里的势力。哦，我的芝芝宝贝，给外婆抱抱。我带着睡得迷迷糊糊的芝芝回到了我家，一进门，我妈就兴奋地从我手中抱走了芝芝，乐呵呵道：“外公外婆。”芝芝紧紧地搂着我妈的脖子，嗓音十分的欢喜。虽然她很想跟爸爸一起出去玩，但相比于这里，她还是最喜欢宠着她的外公外婆。你怎么回来了？相较于我妈粘着芝芝的样子，我爸倒是十分平静地看着我，询问。我把温志金要带芝芝出远门旅游的事情描述了一遍，而后着重把温志金的态度添油加醋了一些，让我爸对他产生怀疑。毕竟我重来一次，如果直接说温志金出轨了，甚至想把芝芝的眼角膜给他的私生子，对于我爸妈来说过于离谱。毕竟谁相信会有爸爸不爱自己的女儿的？那这些日子你就把芝芝给你妈照顾，观摩观摩。果不其然，我爸的眉头紧蹙起来，直接把话撂了下来。把芝芝安排在了放心的地方，我便找人私底下观察着温志金的去向，终于摸到了季月和他私生子的住处。得到地址，我立马赶了过去，抬眸望着面前的小区，眸子里满是冰冷。这小区的位置可谓算是比较富豪的地方了，在市中心，交通十分便利，更甚者是距离温志金的公司还挺近的。这么多年，我竟然是一点都没有察觉到。爸爸，下次我们再去游乐园玩吧。被牵着的小男孩兴致勃勃的声音从不远处传来。2大1小的身影出现在小区门口，我连忙躲了起来，视线紧紧地盯着那一抹高大挺拔的身影。好，等下次我们再去玩。温志金的那宠溺关爱的样子从未出现在芝芝身上。我沉默地望着那甜蜜幸福的一家3口，身侧的手紧紧攥紧成了拳头，恨不得直接冲上前去揭穿他们。没过多久，温志金和季月就手牵着手下来了。原本要离开的我暂停住了步伐，继续沉默地站在一边。你到底什么时候能把眼角膜拿过来？再延迟下去，对晨晨的手术就会愈发不顺。季月急躁地看着温志金，眉头紧紧地皱着，嗓音十分迫切。晨晨自从生下来就看不见，整整4年，如今好不容易找到一个合适的，却又有点难。离析把芝芝看得太紧了，现在我根本就不能单独把芝芝带走。你跟晨晨再等等，我找个机会，绝对不会让晨晨瞎一辈子的。2人的对话直接让我怒火中烧，我死死地咬住颤抖的嘴唇，在一旁把证据全部录了下来。直到温志金离开，季月上楼，我才结束收集证据，带着满腔怒火返回我爸妈家中。人渣！没想到他居然敢这么对待你跟芝芝。我把录音当着爸妈的面播放了出去。听完整个过程，我爸妈的脸色瞬间沉了下去，眼眸缀满了怒火。跟他离婚，我们把芝芝的抚养权拿到手。我妈气得胸膛都上下起伏起来，斩钉截铁道：在谈离婚之前，我们必须把证据全部整理好，这样才能把芝芝的抚养权牢牢握在手里。我伸手轻轻地拍了拍我妈的背，安抚着他们的情绪。离婚急不来，毕竟他上辈子能害死我，这一次肯定也会很下心，绝不能把芝芝放到危险的处境。
于是，我带着芝芝在我爸妈家里住了1个月的时间。最后，温志金坐不住了，连忙赶到家里，强行欢笑地把我们接回去了。黎希，我知道你想妈，但你总不能一直待在那里，搞得我好像委屈了你一样。温志金一边开车一边数落着我，言语上对我带着芝芝住在我爸妈家里非常的不满。你又不经常回家，我跟爸妈住一下，又怎么了？我低眸认真地给芝芝整理衣领，毫不在意地回答。1年12个月，他起码有半年都在出差，有他跟没他一个样。下个月我有空，带芝芝去玩一下吧。温志金一下子如鲠在喉，张了几次嘴，最后还是妄想说服我。不用了，下半年芝芝就该上幼儿园了，我带她简单的熟练一下，怕她习惯不了幼儿园的日子。我心里十分明白，温志金打的算盘子，无非不就是承受不了季月的催促，已经心疼他那私生子。温志金从后视镜看着我满脸不悦的样子，最后还是沉默了，紧皱的眉头一直暗示着他心里的急躁。到了家，我当着温志金的面搬到了芝芝的房间，跟他一起睡。妈妈，你是不是跟爸爸吵架了？洗漱好的芝芝躺在床上，小小的身子钻进我的怀里，抬眸望着我的眼睛。芝芝，要是爸妈分开了，你会选妈妈吗？看她那稚嫩的脸庞以及湿漉漉的大眼睛，我心里一度软和下来，身上抱紧她，轻声询问。她出生在一个没有父爱的家庭，在她身边陪着关爱她的人只有我。如果抚养权落到温志金手上，芝芝这一辈子就彻底完了。我喜欢妈妈，芝芝还小不知道什么意思，但心里唯一的选择还是我。温志金以为把我和芝芝接回家就可以下手了，但万万没想到，我一直陪在芝芝身边，从未给过她得逞的机会。短短2个月下来，温志金一边被季月催促，一边又因为我爸陌生搞事、公司项目一团糟的事情打扰着。黎希，明晚有个宴会需要你陪我一起参加，所以你把芝芝给我妈带一会吧。温志金忙活了一天，拖着疲惫的身体回到家里，叮嘱着我。我妈刚好也想芝芝了，可以送到她那里去。我抬眸看了她一眼，毫不留情地拒绝了她的提议。温志金不满地看了我一眼，但终究还是没有说什么，毕竟惹急了我，明晚的宴会也就不能顺利进行了。翌日，我把芝芝带到了我爸妈那，才转身朝着温志金的公司去，跟他一起前往宴会的地点。宴会上，我跟着温志金演了一番恩爱夫妻之后，便走到一旁沙发上坐着打发时间。爸爸，一道稚嫩带着哭泣的嗓音响起，众人顺着声音的方向看去，只见一个小男孩跌坐在地上，一个劲地哭喊着。温志金一眼就看到了晨晨，脸色一下子就变了，急躁地翻出手机拨打季月的电话。而场上不少人都在东瞧瞧西望望，等着孩子的父亲出来。而我端着一杯酒，翘起二郎腿，嘴边挂着一抹玩味的笑容，欢喜地看着温志金。在宴会前不久，我私下找了人给季月传话，说是温志金邀请他们，直接套圈，等着他们进来。没想到他居然连证实的都没有，直接带着晨晨就赶了过来。直到在宴会看到我，季月才慌了，但此刻也离不开宴会，只能带着晨晨在一旁角落吃吃喝喝。但在一进场，我就注意到了他们。直到季月离去上厕所，我才安排人把他堵住。长时间见妈妈没有回来，晨晨就急了，但他又看不见，迷茫地跑去找温志金，结果一不小心就摔在了地上。看着这热闹的一幕，我把目光放在温志金的身上。此刻他并没有联系到季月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哭喊不停的晨晨，心里逐渐焦灼起来。爸爸，爸爸！最后他还是心软了，迈着步伐上前，弯腰抱起晨晨，柔声安慰着他。其他人则是震惊地看着他，毕竟可没有人听说过温志金什么时候有了一个儿子。志金，这谁家的孩子啊？看着目的达成，我把手里的酒杯放下，起身走向他，眉头紧皱，疑惑询问。我看这孩子哭得有点可怜，所以就哄一哄他。温志金看到我，一抹心虚从眼里一闪而过，随意地找了一个借口。看着他不承认的样子，我勾起嘴角，轻笑一声。
抬眸看向晨晨，询问：“孩子，你的爸妈呢？”闻言，温志金抱着晨晨的手瞬间一下子就勒紧了，不安地看着他。爸爸，你勒疼我了。晨晨被弄疼，开始挣扎起来，嘴里嘟囔着：“他是你爸爸。”我没给温志金说话的机会，而是惊呼一声，看着温志金。没等晨晨继续点头，就见季月狼狈地冲了出来，抱过晨晨，一个劲地弯腰道歉：“不好意思，这是我孩子，打扰温总了。”很显然，刚才温志金已经暗中找人去寻季月了。看着他弯腰道歉的样子，我眼里闪过一抹嘲笑，真是来得非常不及时啊！作为母亲，还是要看紧一点孩子。温志金瞬间松了一口气，声音柔和地叮嘱着季月：“对啊，把孩子一个人落下，可是很危险的。”我走上前，拦住温志金的胳膊，亲密地附和着他。季月勉强扬起一抹笑容，眼神死死地盯着我的手，装作答应。宴会已经差不多了吧？我们赶紧去接宝贝女儿吧，省得她想爸爸了。我软着声音看向温志金，拉着他便跟其他人告辞离开。这温总一家可真幸福。那不是，温总可喜欢他了，当时的婚礼可豪华了。在离去的时候，我还能听到其他人羡慕的声音。季月闻言，脸色瞬间沉了下来，眼神里满是嫉妒地看着我跟温志金甜蜜的背影。离熙，你又搞什么花样？一上到车，温志金就冷下了脸，紧皱着眉头，怀疑着我。不是你要我跟你恩爱一点的吗？作秀一下又怎么了？我冷喝一声。虽然没有让温志金的私生子暴露出来，但可以在季月面前秀一波，狠狠刺激他一番。就算温志金爱护着他，那又怎样？我才是正主。只要我还没有退位，他就休想要名分，只能在黑暗无关的角落里，像一只阴沟里的老鼠，看着这一幕。去接芝芝吧。温志金看了我一眼，见我没有发现他跟季月和晨晨的关系，便松了一口气，直接启动车辆回我爸妈那里。妈妈，芝芝还没有睡，一见到我，软糯糯喊着，朝我小步跑了过来。待了一晚上的心烦，在看到他的第一眼，瞬间就消失殆尽了。宝贝，妈妈接你回家。我抱起芝芝，跟爸妈说了一声，便离开了。芝芝，下周爸妈陪你旅游怎么样？我坐在后座，抱着芝芝，欢喜地询问。温志金闻言，眼里闪过一抹欢乐，随后出声附和地哄着芝芝。太好了！芝芝看了我一眼，又转头看了一眼爸爸，便欢喜起来。看着他活泼开朗的样子，我扬起一抹笑容。既然温志金这么想做戏，那就玩玩，看看某些人还坐不坐得住了。终于可以一家出去旅游，芝芝的情绪比以往都兴奋了很多，一点睡意都没有，一个劲地跟我分享着她的喜悦。看着她笑盈盈的眼神，我心里揪成一团，眼神满是心疼。可能这就是最后一次，也是唯一一次全家一起出去旅游的机会了。到了那天，我给芝芝整理了一个小书包的东西，随身携带着，跟着温志金去了别的城市里的景区游玩。妈妈，我想去海洋馆陪着芝芝逛了一整天，临近黄昏，我已经累到不想再走路了。但看着芝芝期待的眼神，我还是点了点头，拉着她迈步。芝芝，妈妈累了，要不爸爸带你去吧？温志金看了我一眼，语气柔和，装作一副心疼我的样子，伸手打算接过芝芝。不用了，我还是陪着她吧，总不能留下遗憾。我抱紧着芝芝，侧身躲过了温志金伸过来的手，直接冷脸拒绝了他的话。有了我陪同着，温志金压根就带不了芝芝去医院，估计只能找人带走，再随口说芝芝被拐走了。不管他想要使用什么手段，我都不可能让他得逞的。行吧，看我一副警惕不撒手的样子，温志金只能放下心里的坏点子，陪着我们一起走进海洋馆里。深情又多金的男人，谁不爱呀？这满满的幸福感真是让人羡慕。当他们的孩子应该很幸福吧？看着营销号发的图文下的评论，我暗喜地勾起嘴角，眼里满是笑意。早在出发前，我就找好了一家媒体，让他安排了这么一出戏，拍下我们一家幸福的照片，大肆宣扬起来。目的就是为了让季月看清楚，
现在的温志金一直在陪着芝芝，压根没有为那个私生子考虑。离析为什么会有媒体拍到我们？温志金警惕了这么久，没想到还是防不住。他紧皱着眉头，不悦地看我，语气满是怀疑。我怎么知道？估计就是被不小心拍到了吧。我装作听不懂的样子看向他，随意猜测。温志金盯了我半天，而后转身就走出去，一边走还一边掏出手机。看着他烦躁的样子，我满眼的笑出了声。妈妈，我们今天还去玩吗？睡醒的芝芝欢喜地扑进我的怀里，抬起小脸，糯声询问着。去啊，我们先吃早餐就出发吧。我抬手揉了揉芝芝的脸，带着她去洗漱，准备下楼吃早餐。温志金，晨晨现在连光都看不见，而你却带着黎希和那个孩子出去游玩，你是不是不想要我们这个家了？电话里传来季月气急败坏的质问声。谁知他看到这些图片的时候，他都要气死了，恨不得赶紧到温志金身边。月月，你冷静一点。我原本是打算把芝芝接走，然后赶紧进行手术，但没想到黎希一直紧盯着不放。温志金看了一眼房间里面，转头压低声音，安抚着季月的情绪，说着他的打算。我不管，你赶紧回来。之后再拿不到，直接用手段硬抢。季月才不管他的打算，反正他接受不了温志金跟我在一起，甚至甜蜜地陪着芝芝。这幸福温馨的气氛只能出现他跟晨晨的家里。黎希，公司这边有点急事，我先回去了，你跟芝芝继续逛吧。温志金见哄不好季月，只能随他的意。挂断电话之后，就走进房间跟我说了一声，便转身离开了。妈妈，爸爸又不陪我了吗？是不是芝芝做的不好啊？所以爸爸不喜欢陪芝芝玩。看着离去的背影，芝芝眼里一下子就浸满了泪水，抬眸委屈巴巴地看着我。没有啊，芝芝今天很棒，我们不要管爸爸，妈妈陪你就好了。看着他那湿漉漉的眼神，我心里划过一抹对温志金的怨恨，但很快就收拾好情绪，低声哄着芝芝，直到他再次欢笑起来，我才放心地拉着他出门，带着他到处去逛。一段时间下来，我都陪着芝芝到处逛景点，拍照，给她买喜欢的东西。开心吗，芝芝？在返程回去的路上，我抱着芝芝垂眸询问。开心。芝芝手里还抱着一个昨天我刚给她买的小玩偶，欢喜地回答我。连续玩了整整1周，我都有点疲惫了，但芝芝的脸色却没有看到一丝的疲惫感。芝芝，玩得开心吗？回到家里，温志金抱起芝芝，关怀询问。开心，只是爸爸离开得太早了。芝芝抱着温志金的脖子道。那下次爸爸再单独陪你好不好？温志金扬起一抹笑容，往上掂了掂，哄着他。好啊好啊，我甚至还没有来得及阻拦，芝芝就欢喜地点了点头。见此，我只能沉默不语，接过芝芝，转身抱回房间洗漱睡觉。你不要急，现在芝芝已经回来了，我肯定想办法带走她的。凌晨，我睡得迷迷糊糊，便起身悄摸地走出去想倒水，没想到路过书房的时候，就听到了里面传来的声音。闻言，我身子瞬间僵硬起来，站在门口听着里面的交谈。温志金正在哄着电话那边焦躁不已的季月。随着时间的流逝，晨晨的眼睛也变得愈发难受起来。温志金闻言，心里便急了，连忙说着计谋，趁着我不在，便带走芝芝，赶紧进行手术。甚至他连医院和医生已经安排好了，一切事情都进行得非常保密。听完这一切，我立马返回房间，强迫自己冷静下来，不能再这样耽误下去了。我立马发消息，让人把视频和照片通通整理好，天亮直接给温志金送上热搜。从季月公寓离开那天起，我就派人暗自偷拍着这两人的行踪，存下了温志金出轨的证据。翌日，温志金和季月的丑闻瞬间被报上了热搜，他一直扮演的完美丈夫的人设瞬间塌房了。不少对家纷纷投钱让营销号抨击着他，甚至还带上了季月和他那个所谓的私生子。这孩子不就是上次宴会上出现的那个男孩吗？私生子都这么大了，这男人真恶心，最讨厌小三了。看着评论，我轻笑一声。
这下他们已经无暇顾及换取眼角膜了，我倒要看他怎么翻身。果不其然，温志金连接季月电话的时间都没有，一个劲的让公关出场降热搜。温志金，所以这一切都是真的吗？你居然背着我跟小三生了一个孩子。在记者围堵温志金的时候，我沉着脸走了过来，当众质问他：你怎么过来了？温志金看到我出场，脸色瞬间慌乱了起来，连忙走过来，用力地拽住我的胳膊。我还不能过来吗？你背着我生下一个私生子，你对得起芝芝吗？望着疯狂拍摄的记者，我装作一副崩溃的样子，声嘶力竭地吼着他：你说谁私生子呢？不被爱的才是小三，至今一直陪着的人是我和我们之间的孩子。在温志金试图安抚我的情绪时，季月突然杀了出来，疯狂地从人群里挤了进来，指着我谩骂道。他这炸裂的发言犹如火上浇油一样，让围观群众愈发的激愤起来。接下来的一段日子，季月几乎都是带着他的儿子躲在家里，根本不敢出门。网上全都在网抱着他们，说晨晨眼瞎就是他的报应。而这一切，温志金根本无暇顾及。你要跟我离婚是吗？在事情暴露出来之后，我就带着芝芝回了娘家，如今再次出现在温志金的面前，手里拿着一份文件袋。我对你已经没有感情了，如果不是芝芝，我们早就离婚了。现如今还发生了这样的糗事，你还有脸面不离婚吗？我把离婚协议书拿了出来，当众摊给他看。温志金拿起来，一目十行，讽笑一声：婚后财产分割会不会太离谱了？看着这笔巨款数额，眼神满是诧异。你给季月买的公寓和他所花的钱都是来自于我们的婚后财产，我不要他还回来了，直接从你那一部分扣，再加上芝芝抚养费你总要给的，一次性结清。我坐在沙发上，理所应当的给他数着每一笔账。不离行不行？温志金为难地看着我，面对损失这么一大笔钱，他实在是心疼啊。不离也可以，你把公司的所有股份全部转移到芝芝的名下，然后把买给季月的房子通通收回来，断绝关系，我们还可以重新过日子。闻言，我勾起嘴角，轻笑一声。早就料到这一刻，我给了他2个选择。不可能，你休想！没等温志金做出决定，季月就按捺不住上门，听到了这全部过程。毕竟温志金已经有好几天都没有联系他了。你过来干什么？温志金是愈发不满季月发疯的架势了。我再不过来，是不是你就要抛弃我跟晨晨了？你知道晨晨一直哭着喊你吗？你要抛弃掉这个家吗？季月双眼通红地看着温志金，一字一句地询问着他。看着如此感人的一幕，我只觉得讽刺至极，碍眼得很。你选一个吧，我淡然道。我选第一。温志金最后还是对季月留情了。看着这2人作秀的嘴脸，我只觉得恶心至极，完全不带看一眼，直接转身离去。不到1天时间，温志金就把钱打了过来，签了离婚协议书。半小时后，全网都知道了，温志金为了一个小三，抛弃了陪他打下江山的原配。温志金的公司名声受到影响，股票持续下降，刚启动的项目没了投资商被暂停了下来，天天手忙脚乱的。而看着这一幕，我顿时觉得心里还是不爽，让我爸出手打压起来。原本是2家强强联手，但如今变成了对家。井号温氏濒临破产，井号温志金贷款，井号温志金私生子住院，这头条热搜上全都是温志金。在面对众多对家公司打压，他的项目无从开展，缺乏投资金，公司逐渐走向下坡路。而对于这个结局，可谓是网友想要看到的。对于一个出轨的男人，不需要心软。西西，你看在我们这么多年的婆媳关系上，你让你爸支援一下志金吧。自从离婚之后，我就安排了保镖跟着芝芝保护他，便开始上手公司的工作。这天刚走出公司门口，我就看到了温志金他妈的身影。你在痴心妄想什么？温志金落到这个地步都是他应得的，他背叛了我，还妄想得到我家的资助。我冷着脸，语气嘲讽着温志金他妈。闻言，他妈脸色瞬间变得苍白起来，眼神满是无措。你让他死心吧，
我大步越过他妈上车离去。我不仅不会资助他，还会对他加以打压和威迫。温至今还没有解决投资商这一件事情，又有一件事情发生。晨晨被季月带出门，结果在半路的时候，季月被人指指点点，说他小三。他一时气不过，便跟着路人争执起来，而晨晨却被遗忘在一边。听着如此激烈的争吵声，晨晨难免开始着急起来，伸手胡乱试探着路，但渐渐地偏离了方向，人走到了路中间。而季月却完全没有看到，一心顾着争一个名声。突然，一道激烈的刹车声响起，路人惊呼起来，季月才看到晨晨躺在血泊中，脸色瞬间苍白起来，疯狂地扑过去。见出了事，路人便纷纷离开，只有少数人怜悯，替他拨打了120。晨晨被送进手术室，季月哭着跟赶过来的温至今告状：“你怎么能把他一个人扔在一边？现在好了，出事了吧？”温至今闻言，气急败坏地吼着他：“你还怪我？要不是你一直在忙着公司的事情，忽略了我们，我又怎么可能忘记晨晨？”两人开始推搡起责任来，互相认为都是对方的错。而这一幕全部映入了我的眼底。今天芝芝有点感冒，我刚想出去交钱的时候，就看到了急忙忙冲进来的季月。我眉头紧蹙，迈步悄悄跟了过去，打探一下情况。晨晨虽然抢救了过来，但还没有度过危险期，还是要送进 ICU 里面观察。而接下来的费用则是成了温至今肩膀上的重担。他的钱几乎全部砸在了公司里的项目上，手里压根没有多余的钱，而 ICU 的费用可谓是昂贵至极。离析，温至今烦躁地转身，一眼就看到了我，惊喜出声。我淡淡地瞥了他一眼，转身便打算离开。离析，我能不能请求你一件事情？求你救救晨晨，他还只是一个孩子。温至今试图拿着一个孩子来堵我的心软，想都别想，我直接拒绝了他。离析，你能不能不要这么残忍？他还只是一个孩子，为什么要把个人的恩怨归于他身上？温至今诧异地看着我，眼神满是怨恨。那你要把芝芝的眼角膜给他的时候，你怎么不考虑一下？她也是我们的女儿。我的一番话直接让他惊呆了，表情满是慌乱。你怎么知道的？温至今没有想到我为什么会得知这件事情。你的私生子是生是死也不关我事。我冷喝一声，转身返回芝芝的病房。后面听说温至今他妈拿出了他的存款交的钱，甚至还把房子买了，一家人住进了他给季月买的房子里。但这个难关是度过了，而他公司的事情却没有得到解决。他的项目黄了，欠了一屁股的债。面对成天催债的人，温至今的情绪愈发失控起来，时不时把怒火撒在了季月身上。而一直被宠着的他压根接受不了这个反转，跟着温至今吵了起来。而这些事情全部被隔壁的邻居分享到网上，网友乐呵呵观赏着。离析，这件事情是我错了，但你不能把上辈子的怨恨强行加在这辈子里。我不该对芝芝动手的。一天雨夜，温至今浑身湿透地站在我家门口，声嘶力竭地喊着。从他的语气里，我渐渐反应过来，他不会是记起了上辈子的记忆了吧？没等我是否打算下去开门，我就从窗户下看到了温至今被随后跟来的警车逮捕走了。听着鸣笛声逐渐削薄，我冷笑出声。果不其然，到了第二天，全网都知道了。温至今酒醉回家，对着小三大打出手，结果一个失手就把人给杀了。突如其来的一幕让站在门口看戏的人都傻了，最后还是有人反应过来报警，但当晚温至今就跑路了。回想起昨晚的事情，我轻笑一声。如果他拥有了上辈子的记忆，那对我来说可谓是喜悦的，毕竟他刚想起却落入了牢狱，这对他来说就是一个完美的结局。妈妈，我们去放风筝好不好？看着芝芝拿着风筝朝我跑过来，我扬起一抹笑容，牵着她的小手往院子走去。全剧终。